现在人在台南。那我们现在来到了台南的南纺购物中心。大家知道为什么今天要来台南南纺吗？就是因为我们在这5分钟，台南南纺店已经开幕啦。那现在呢，先让我带大家去 A1 馆的再睡5分钟，再跟大家说明。好了，大家，现在我们来到了台南南纺店的再睡5分钟。今天要来进行的挑战是以物易物，计时1个小时，每个换到的东西都要比我原先的物品价值还要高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要挑战用一杯再睡5分钟，究竟最后能够换到什么东西呢？那我觉得今天这个挑战真的是会有点耻，但是我还蛮期待，就是究竟最后能够换到什么好东西。现在就去买一杯店里的招牌日安红厚奶珍珠欧蕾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已经拿到了今天第一件要一物一物的再睡5分钟的招牌，有点紧张。你觉得会有人想要跟我换吗？应该会吧。会啊，应该会吧。就这么好喝。那你觉得我要怎么换？还是正是你？我先跟你换换看，你身上有东西可以跟我换吗？有。你有？你有胶带怎么样？胶带？胶带有比这个贵吗？我再给你2捆。谢谢，谢谢你。应该有105块。接下来我们真的认真要开始喽。我觉得好像更难换了。等一下，如果换不出去，我再给你换回来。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到底谁要跟你换胶带？我宁愿要那个饮料。我知道啊，怎么办？我好像自挖坟墓。Hello，Hello， 你好。想跟你们讲一下，就是我现在在做一个以物易物的挑战，想问问看你们身上有没有比这个更有价值的东西，愿意跟我换呢？这个我刚才买的。你愿意吗？可以啊。这个多少钱？49块。哎，这49，比它便宜耶。比它便宜吗？那这个是什么？剪刀。70加49，有超过吗？哈，你们真的要用这个跟我换这个东西吗？可以啊。这个完全没有用哦。谢谢。谢谢你。谢谢。那我成功的换到了2个价值超级昂贵的东西。耶。我在想啊，是不是不能跟粉丝换？因为粉丝人都太好了，刚刚买的东西要直接换给我。哎，换了你刚刚3个胶带，你觉得合理吗？合理。我们就继续最高能够换到什么东西？那我们去楼上看看，前面有一大坨人，我们去问问看，他们愿意跟我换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是弟妹，他正在进行一个以物易物的挑战。我现在手上有这2个东西，一把剪刀跟一个袋子，价值是109块。请问你身上有没有超过这个愿意跟我换的东西？我应该是没有哎。没关系，谢谢谢谢。我觉得价钱还蛮高的，是不是不太容易换到？你好，现在正在进行一个以物易物的挑战，想问你身上有没有价值超过这两个东西，愿意跟我换 ？Mr. Donna， 这样子，你刚买的吗？你可以拒绝哦，拒绝。好，谢谢谢谢。我觉得很残忍，人家才刚买的东西，怎么可以这样拿走？我看我们今天的顶就是这个了吗？这下来的这个是。你好，我是弟妹，现在正在进行一个以物易物的挑战，想说你们身上有没有价值比这两个东西还要高，愿意跟我换？没关系，没关系。钥匙跟手机架。手机架。对，200块买的。哦，200块吗？它可以存储。哦。这个可以先。你可以这样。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。哦，往后。对。哦。哎，这很高级耶。那我就用这两个东西跟你换200块的手机架。谢谢你，谢谢你们。耶，换到了。那我们刚刚呢，已经顺利的又换到了一个东西。那我们现在还剩多少时间？还剩40分钟。这个手机架是200块，我们再看看能不能换到价值更高的东西。这还不错哎，这我想自己留着，可以吗？我们先上楼看看，先观察一下地形。加油哎，我希望你可以换到一栋房子。谢喽。我们在进行一个以物易物的挑战，然后我现在手上有一个200块的手机支架，非常的高级。不知道你有没有价值比这个还要高的东西，愿意跟我换？没有。好，谢谢。比200块还要价值高的东西？好像没有。好像没有。好，没关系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我想换一个这个，可以吗？不好意思，我是弟妹，然后我现在正在进行以物易物的挑战，可不可以换一个超大的公仔给我？都可以，都可以。我刚刚是开玩笑的。有东西可以换吗？真的假的？盲盒3也可以。好。这系列是盲抽。可以，好可爱哦！299。那我这个手机支架就给你。谢谢你交换。谢谢你，谢谢。好，我好想抽到抱抱龙哦。抽完也不会是你的。
可以换两个吗？换两个吧，帮你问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我再抽一口。店长，谢谢，谢谢你，谢谢，打扰你们了，不好意思。换到了，谢谢你们，拜拜。哇塞，我怎么腿软？那我现在开一盒，来喽。各位，我现在已经从一杯再15分钟的饮料换到价值598的小公仔，还剩多少时间？至少要换成这个。你好，不好意思，我是弟妹。现在其实在做一个以物易物的挑战。那我手上有两个小公仔，价值是598块。想请问你们身上有没有任何东西价值比这个更高，愿意跟我换？啊，有吗？哦，你愿意跟我换吗？好，有八零，谢谢，真的人很好哎，谢谢你。谢谢，拜拜。你们会有好报的，你们是好人。这个帽子价值1280，我觉得哇，真的好想留着。可以今天就挑战成功吗？不行，好，可以，要走。不好意思，请问，我有一个1280的帽子，你会愿意跟我换吗？太可怜了吧。好，那我觉得今天已经差不多了耶。现在还剩多少时间啊？10分钟。那我觉得我们最后10分钟回去 B1 看看还有没有人愿意跟我换这个东西。如果没有的话，挑战就到此结束。来到家电区，会有可能换到一台空气清净机吗？不好意思，那我现在正在进行一个以物易物的挑战。那我有一个1280块全新的 North Face 帽子。是。那不知道你们这边有没有什么东西比这个价值高一点，愿意跟我换？跟你换哦。对。狗可以吗？啊，狗。嗯，可爱。好可爱哦。那我可不可以换这台气炸锅？这不行，这价格太高了。哦，这个热水壶呢？1288。主管行不行？主管汗颜，空气清净机也 OK。跟你换洗鞋机。现在最夯的可以吗？1290。那真的可以换吗？真的可以换吗？好，换。那我们在这边换到了洗鞋小旋风，谢谢。不会。谢谢你，不好意思打扰你们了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主管。空气清净机真的不行吗？真的不行。最小台的空气清净机可以卖，但是不能换。还是咖啡机更贵？不行啊！谢谢主管，谢谢主管，谢谢你们让我在这边大肆的胡闹。是不是已经没时间了？时间已经到了。好，我们今天从一个在15分钟的日安红后奶珍珠蕾换到了一个飞利浦的洗鞋小旋风。Yeah! 好啦，让我来个回到了在15分钟。其实我想要把这个东西回馈给来饮料店买饮料的客人，所以我们就偷偷去问问看有没有人愿意拿他们刚买好的在15分钟跟我做最后一次交换。我刚刚那边看到学生一群朋友的感觉，然后我们等他们去拿饮料的时候去给他们小惊喜，想要把这个礼物回馈给他们。你好，不好意思，嗨，谢谢你们今天来饮料店喝饮料。我刚刚有玩了一个挑战，就是以物易物，从一杯在15分钟的饮料换到了这个1290块的小机器，然后想问你说愿不愿意用这杯饮料跟我换这个东西。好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你会用它吗？你知道它是什么吗？它是洗鞋子的。对，你们可以一起。我以为是洗脸。不是，就千万不要拿来洗脸。谢谢你们今天来喝饮料，谢谢你们。来了。谢谢你们。拿到了。那我们再15分钟。
台南南纺店呢在 A1 馆的 B1， 所以大家如果想喝饮料的话就来找我们玩哦。那以上今天这个以物易物的挑战呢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，如果大家喜欢这个挑战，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记得给个赞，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得到任何一支影片哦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后面哦，好像绕了人要去干嘛的感觉，你看一下后面绕人啊，再剩5分钟。